天又来找灵芝，看到一个，这个好像是去年的，没人来到这里。看一下这个浪费了，这个去年长的，看到没有？都没人摘。啊，这个不要了。啊，这里也有一个，又是烂了。这个哇，那么大还那么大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太浪费了。啊，不要了。看到这个那么小两个，看到没有？不赶它了，让它长吧。啊，今天运气不行了，都看到这些都是去年了，要不了的那种。看到没有？这里还有一颗，这个也是去年的，都烂了。唉，秧了。哎，这个也是烂了。这一颗是今年的，收了。哟呼！找了大半天，看到两个了。走到下面看一下有没有。哎呀，看到没有？拿了。哎呦，这里还有一个。找了那么久，才到两个。下雨了，才找到两个。啊，应该不会算白来了。找了半天了，找到两个，收了。又看到一个烂丝干了。这里看到一个小的，不敢它，让它长大先吧。哎呀，刚才下雨了，刚刚继续走，又看到一颗了，看到没有？哦，收了，这一颗拿了。今天看的特别多，这个没人到过这个地方，都烂了。去年的这个要不了了，啊，秧了。这一颗也拿了，还有这一颗也拿了。看到没？这么大的丝都没有灵芝。这里看到一个很大的这个要让它长大了再拿。不知道到时候有没有我的份。够，又长大那种，让它先长了。这里看到一个很大的让它先长了。这里也有一个，哇，这个是好多啊，先长的。这一个也是去年的没人来过这里，去年的，要不了了。哇，那么硬，好像今年的，去年的。看到这个嘴那么大，还有这个，好多要等10来天才来摘。都是烂的灵芝，都坏了，没人摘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好浪费。远处看以为像有灵芝那么大，哦，这能吃吗？这个应该也不能吃。这个长在松树上，在远处看以为灵芝有那么大就好了。啊，准备回去了。